个好的。来，下雨了。微信收款4元。这是在东莞大朗高英村。可以要新鲜出炉吗？可以啊。还有一个。好的。一个。后面你不想要新鲜出炉的都没有啊，就箱子里就剩2个烧饼了。等一下来的要的多都在排队了。微信收款2元。好的。2块。微信收款2元。这是最帅气的卖烧饼最帅的帅哥了，感谢感谢。油酥是什么？油酥怎么跟你说嘞？就是油炸面粉啊，你就这么理解就可以了。油炸面粉啊，放一些大料啊、佐料啊。在大朗高英。对，高英。涉及商业机密，没啥秘密不秘密的。师傅地址在哪？地址在左上角点点关注，简介里面有地址。
站里边有没有？没有。又少卖了一单，不够卖了。一个人压线太少了，走了。赶紧做了，赶紧做了。锅糊了，锅里面没有，拿什么糊？主播北方人吗？对的，买好吃的，对，好吃的。在哪儿？在东莞大朗高营村家乐生活超市对面，每天下午的4点到晚上8点都在这里摆摊。咱们直播时间是下午5点到7点。河南大巴车关注了主播，感谢大哥的关注，祝大哥发大财。什么饼啊？河南烧饼，在东莞大朗高营村。再烧一会儿，干嘛还不够热？起风了，起风了，好大的风啊！下午的4点到晚上8点，5点到7点直播。老板，现在有卖衣服的吗？下雨，那卖衣服的不会来的。没有卖衣服的，你等天气不下雨的话，你再来。那个卖衣服的他下雨他都不来摆摊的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在东莞大朗吧？对的，对的。没有链接吗？没有。不是到22点，是到20点。8点是20点，兄弟。老乡辛苦了，生意兴隆，谢谢。我卖完了啊。上面那个的，他这是新修的啊，上面那个啊，是新修的。他卖的快不快？不快，他这个周月做30个，30个。哦，好广的。那他做不了多少。是。起码很少的，现在中间就有几个。
楼梯等下样诶，在楼梯那个走一下再去，哎，这个就很危险了。你要几个？啊。干了也是就来两个，主播一边能贴几个？最多贴12个，我是贴11个，贴11个比较好贴。一回也面贴都速度好快，这是正常速度吗？每一天能卖多少斤面粉？平均一天一袋面50斤。也叫好不了。这俺这老弟好不了。他不老的。俺这样的。没有就他就好老的。我有个老老的，我让我买。毒气关注了主播，感谢大哥的关注，祝大哥发大财。我也喊你知道，你在通你的反正来的。那都不想看到街，都是大家都太空了呀。在东莞大朗高英村。4小时50斤面厉害，4小时50斤面也不算快，知道吧？因为它实际上在做的也就3个小时左右吧，因为它准备时间要半个小时嘛，是吧？然后咱中间再给大家聊聊天啊，再休息一会儿啊，是吧？准确的来说3个小时一袋面可以搞定。咱们最少1个小时要做出来100多个呀。我諗到啊，啲嘢度啊，嗰度。你好，这个东西就整点可以，它这可不可以啊？可以。可以夹菜夹肉都可以。刚才在上面有一个人问那个我叫甜的，他说没有甜的，这是咸的。他是卖了好多年练出来了，对对对。有没有这个？有。马上水果。这就好了。3个好嘞。刚好来的人真巧，刚出锅，烧了一会儿都没有。赶快回来家伙啊，到木头高啊！那个问我那个别的，还有几个？那5个，不是，2到10个斤。你要5个是吧？他就有慢就没有，还剩几个？你要是现在要吧？我等一下回去，好我家。6个，还剩6个啊，6个全部拿了啊，好。等一下再聊聊，拿4个吧，8块钱。来4个。1、2、3、4、5，来你的5个10块钱啊。微信收款8元。来。排队了，来你的4个啊，你要几个？3个，还剩2个，就拿2个吧。那你等下一锅要不？可以啊。啊，你要几个？2个刚好，先给你。他等下一锅，他不够了。收款4元。哪里啊？东莞大朗高英村。
要等锅里的啊，等多久了？两三分钟，哎呦，快得很。跟下大雨。你要几个？我要2个。哎，这有你的，有你的，这一锅有你的。下雨了。对，下雨了，躲下雨了，我这有伞又不怕。要去多买一个，也是8套。有没有啊？要等锅里的啊。天天等是吧？那像下雨一样。多少钱一个？2块。没有辣椒吗？没有。啊？没有。没有啊？对。我这是看见在那里。应该搞点大小。微信收款2元。微信收款4元。你要几个？一个。一个有。给过了。哎，好。我也给了。好。等一下。多少钱？这买吗？对呀。买几个？买一个啊，你不是不吃吗？我不吃。我就想烤点辣椒。别多漂亮。这个怎么酱？花生酱吗？这个是油酥。怎么弄个大袋子？有小袋子啊。没吃过。可以的。在这儿怕下大雨。对，报的是有大暴雨的。我们昨天在小区做那家鸡，就是紫菜馆，南哥好紫菜馆。它这个重庆小面也不错，它上个礼拜才开业的。可以的吧？啊，谢谢。给我来个汤面。好的，稍等一下啊。啊，谢谢，我就同意了。他说你3个是吧？来，你先装3个。有那么多的，那你怎么没有？哪个都是不是有啊？多少钱？我给过了。给过了。2元。有，忘不了。等一下啊，一个一个来啊。拿一个啊，你干嘛？来你的，自己装也行啊，自己装啊，那有袋子。我挺规矩的，现在我围着挺少了，还要你这一个你就拿一个，知道吗？不烫的。是吧？你要一锅刚出来又没了。没有别人也不等着啦。你心情记好了，不一定要搞得吃饭。好像吃过你家烧饼，是在新创动力那里吧？不是，你说的地方我都不知道，那你肯定吃的不是我的。微信收款2元。来烧饼。来几个美女？来一个，好。来一个。多少钱？ 2块钱。
馅儿吗？没有，五香的啊，五香馅料。微信收款2元。微信收款4元。要几个？10个。好，这一锅出来都给你。2、3分钟啊。微信收款20元。微信收款20元。这一锅时间长，刚满不够热，它就慢一点。好，刚好有一个，你装吧。微信收款2元。味道怎么样？有没有小时候的感觉？我告诉你，味道怎么样？就是小时候的味道，老家的味道啊。如果你吃过老家的味道，小时候的味道，你过来吃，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加速，你就慢慢做就行了，反正每天就这么多，你快也是这么多，慢也是这么多。哎，老板，现在还没有，你要等个5分钟能等不？美女，你的11个好了，到前面装。
压不水，那个鸡麻，这有夹子，我没买过的，咋过来？要不要套个袋子，放那里就可以了。来提一下。好。这风吹的。老板，你什么时候来这里上班呢？什么时候才去吃摊？下午4点。4点。嗯。现在早上不卖了。早上不卖。早上就发面。下午4点。可以卖。一个下午可以卖多少斤面呢？看情况吧。不是，你现在好像你放5斤、30斤的，一个卖完就可以了。哎，对，要等个几分钟。卖完了。等个4分钟啊，4分钟。对，一天就学会了。感谢送的小心心。要等3分钟。人家还得好快点。下次再来。哎，下次再来。2、3分钟。好了没有？2分钟。微信收款2元。好。2块钱一个啊？对。一个多少钱啊？2块。你看这里，看这里。